这儿还有个差事，你们谁能办好，朕就加封他为亲王。眼前这一幕，就是雍正王朝中最经典的康熙怒查国库名场面。1200万两白银不翼而飞，康熙直接抛出加封亲王的超级诱惑。然而此时满朝文武和各位阿哥却没有一个人敢接这个茬，因为他们心里比谁都清楚，这哪里是什么升职加薪的大饼，这分明是不亚于崔命符的全剧最毒阳谋，得罪全天下的追债差事。可以说谁接了这个活，谁的政治生涯就得提前画上句号。国库亏空竟达1200万两白银，这笔钱哪儿去了？竟是让大大小小的官员们给借去了。你们中间谁愿意出来承担追笔欠款的差事，哪怕是追回1000万两，这儿就加封他为亲王。康熙难道不知道这笔钱是谁借的吗？他太知道了，就是满朝文武借的，甚至包括太子。他抛出加封亲王这个巨大的诱饵，其实是一个毒饵。他想看看哪个儿子有魄力有担当，敢于为了国家社稷去得罪全天下的官员。追欠款就是得罪人，谁接这个差事，谁就会失去官僚阶层的支持，成为孤臣。康熙是在找一个不怕死不结党的孤臣。为了保住自己的利益，大清朝最核心的两大势力太子党和八爷党开始了极其默契的甩锅行动。我借的银子我还，你们着什么急啊？奴才们是担心，万一八爷接了这差事，而太子爷一下子又拿不出这笔银子来，那就叫太子爷自己的人接这个差事。只是这个差事不好当啊。对，叫老四去。太子胤仁在这场戏中表现出了极度的自私无能和腐朽，他自己就是国库的大欠户，根本不敢接这个差事。他的幕僚看得很准，如果八爷党接了，一定会借机整死太子党，所以必须让自己人接。在太子眼里，四阿哥只是一个高级打工仔，一个可以随时推出去挡枪的替罪羊。前朝国库空虚，康熙急得冒火，后宫里太子却和自己的郑小妈偷情。这一幕强烈的对比，直接给太子的政治生命判了死刑，暗示他德不配位，必将倒台。八哥，你还有完没完啊？哎，这么重要一个差事你不去接，哎，那咱们中间这谁去接啊？你也得定个章程啊！哎，总不能眼睁睁看着这个亲王又让太子的人给抢了去啊！乖不乖？八爷不乖。这是八爷党最核心的一次密谋，展现了老八贤王面具下的阴狠。老八在表话问下人歪不歪，这不仅是在问话，更是在问他心里的政治算盘打得歪不歪。下人回答不歪，暗示老八接下来的计谋极其毒辣且精准。哎，十四弟啊，你说这个差事咱们能不能接啊？难。这1000多万两银子，牵扯到上上下下那么多人，一下子能追回？就算是追回来了，还不把人都得罪了？所以我想，这个亲王不当也好。相比老九和老十，老14是具备政治眼光的，他一眼看穿了康熙亲王背后的陷阱。谁要了这个亲王，谁就得罪了全天下的官员，就等于退出了夺嫡的序列。有理，这个差事啊，我不接，你们也不要接。那谁接？四哥。老八则更加精于政治算计，不仅自己不接，还要顺水推舟，把四阿哥推向火坑。他要把老四架在火上烤，让老四去得罪百官。如果老四追不回钱，康熙治罪；如果追回了钱，老四得罪全天下。八爷党正好坐收渔翁之利。到了朝堂上，这帮人上演了一出全员恶人的戏码。儿臣自认为察窃之明、临事之危远远不及四阿哥，因此儿臣举荐四阿哥担当此任，而且愿意将管理户部的差事也交给四阿哥来做。儿臣以为四阿哥胤禛办事认真，
一虎担任这个差事。按理，儿臣也应该接这个差事，为皇阿玛分点忧。但既然太子和八弟都认为四弟来干较为适宜，儿臣也没有异议。老八主动辞职，高调举荐老四。太子一听有人顶雷，立刻附议。大阿哥一看没自己的事，也赶紧赞同。朝堂上的一团和气，恰恰是针锋相对的政治绞杀。你们上书房。微臣以为，户部欠款之事，人多面广，既要将欠款追回，又不能使欠款的官员太过难堪。雍亲王胤禛办事不讲情面，担当此任原很适宜。但若太过操切，也怕激出变故。八哥胤祀素有贤名，若能继续管理户部，和四阿哥一道办理此事，则能刚柔相济，收互补之效。上一期我们分析过，佟国维是八爷党，他建议老四老八组合表面上是刚柔相济，实际上是包藏祸心。他想让老四去干得罪人的脏活，让老八去施恩买人心，同时也是为了保护那些欠款的官员不被老四逼死。最后功劳是大家的，而名望则是老八的。恒琛，你的看法呢？知人之明无过皇上，关键是能够追回欠款。如果顾虑太多，恐怕反而误事。请皇上钱纲独断。张廷玉是全剧唯一一个能完全跟上康熙思路的大臣，他一句顾虑太多反而误事，直接戳破了佟国维的太极拳。他知道追欠款就是得罪人，绝不能搞什么刚柔相济，必须下狠手。这也是康熙心里真正想要的答案。一句请皇上钱纲独断，直接粉碎了佟国维的算盘，保住了老四最后的操作空间。至于是否就让四阿哥担当这个差事，朕的意思是，等四阿哥回来之后，问问他自己再说。眼看朝堂上没能套路住，八爷党的九阿哥又心生一计，试图趁机给即将回京的老四挖一个更大的坑。我给你们出个主意，四爷啊，明天就要回京了，你们与其待在这儿求八爷，还不如明儿个赶到朝阳门码头给四爷接风去。到时候大伙儿殷勤着点儿，多劝几杯酒，四爷兴许一冒酒兴，不就宽限你们了吗？这样吧，明天我们几个阿哥都去，给大伙儿劝劝酒，求就行。这是老九出的毒计。老四胤禛还在江南赈灾回京的路上，京城里已经为他布下了一张大网。去码头接风，名义上是兄弟情深，百官拥戴，而实际上四阿哥即将面临的根本不是什么接风洗尘，而是一场杀人诛心的政治伏击。只要老四在码头上喝了这杯酒，收了这份人情，他回朝堂上就没法拉下脸来追欠款。这叫未上任先破功，是用软刀子杀人。这段戏里，未来的雍正皇帝胤禛本人根本没有出场，但所有的矛盾算计阴谋全都指向了他。太子想利用他，老八想坑死他，百官想灌醉他，而康熙则在冷眼旁观，看他能不能破这个局。从这一刻起，胤禛被迫也是主动走上了孤臣的道路。他不结党，不怕得罪人，只对皇帝和国家负责的政治底色，在这一场缺席的戏中，被周围人的算计烘托到了极致。这是刘和平编剧最高明的地方，不写其人，却让其魂贯穿全场。面对满朝文武的道德绑架，孤立无援的四爷究竟会如何破局？他又是如何用一招六亲不认，狠狠打脸这帮政治对手的？点赞关注，我是主哥，下期带你拆解四爷的朝阳门码头反杀局。